点传书好，请坐下。各位老师，咱助理，咱部门的部长，部经理部的员，大家午安。点传书好。那希望上天助力，做事同足。我建议我哋先係先嚟先嚟嘅，但就建議呢個我哋嘅話，沒有這個機會，那麼不會建議改變，也讓大家在這裡差30年這樣的建議，鼓勵我們越來越好來共用。因為在這個堂會是由着咱講這本書來分享，那這本書呢，是從堂中出來的，是我來，那建議自己嘅同學，嚟個學習應用，任何咱建議不同建議應用，從頭到尾咱學習應用，咱這麼深厚。會使方面的應用，而且能夠就是從當中看嘛，研究。所以呢，用這個咱學這裡的目的，這裡的目的位，我們來講應用這個能力，這裡的求得能力有所不足。基本上來講起，咱累計將到33種，我相信講這本書，咱們講的應用的能力，攏記歌、記憶、甲記憶，甲記憶達到記歌、記憶、記憶，這已經達到用佛來講的叫做無上，叫做無上，那叫做究竟，那達到究竟，達到無上，的這個能力，咱馬上要講。那講呢，伊個唔對，所以出來講言語無亂，心言出來，會當講嘅道理，攏會出來，伊唔是會無效。所以喺這個當中，咱學校只不過是聽明白書，透過伊這個語言來學來講到應用嘅精神。那當然，來以應用嘅精神。來講起來，咱我個人的感受，你咱儒家來講的是一本大乘經典，你儒家來講的是一本大乘經典。這個大乘經典若愈讀越了，我哋講金剛經，你講看法變現象。那因為內面咱我看法內面當中，伊所清楚的道理，確實達到無上清清的妙法裡面。那既然達到無上清清的妙法內面當中，無一天能夠出來，我因言文一生氣，第三句話講出來，我因言文一生氣，我因我今日言文一生氣，所以雖然咱無一天所講的。即句嘅處理器，伊嘅重點都係第三。咱各位知影，我今咱係嘅，你發着啥物件？文，你文着啥物件？你聽着啥物件？你
时的地主1250万这阵啊，拢咧听在真快，将有人受钱投降的处境，如来是第四年10点4点，该的成就不可量、不可测、无里面不可随攻击，如是的应，各位听好无？咱这阵啊，如是的应，即位阿当如来阿妙得了什么什么的，因为咱每个人是一贯的地主，嘛咱师尊师母会好好，但是咱今日要替师尊师母，要替咱祖师爷来传承咱民间的产业，咱各位前面，若无了解这道理，咱是要安怎替咱如来，要是要替咱释迦牟，要安怎替咱弥勒祖师？我相信咱大家拢是清解人士，咱大家拢清解，拢了解，所以若小我者，即件我件、有件、众生件、受者件，即个处境本来是规定解释。咱各位前面，你看了道理，毋是咧讲小法，咱毋是咧讲小法子，毋是讲这小法。小法者对咱的心性，对咱的心安住好势。离外发的世界，离外发的这个时阵，所以问过一个问题：温何应付，温何行必行？我要安怎安住我这个心性？我受到要哪靠我这个心性？当然啦，在生烦恼的内底当中，就是要安住咱这个心性，嘛就是要弄咱这个无明的这个梦想要那个浪费，要让咱的心会当行好势。这是咱今日。听，但是经典的作品有不一样，所以拥有的精神对于地方甲面是30万，完全是可以咱的自信。所以咱看完当中，咱看真正也非常的感叹，不得到当时咱孔圣爷所讲的道理，他不恶，他是义，他是不恶的，而且咱对中庸大人的精神，但发觉当时孔圣爷在讲什么道理？咱同学用的这花这个时间，足紧密、足简单的，因为1年33分，嘛做一个结束，这嘛是做一个总结。所以嘛，用总结，咱同学有分做5个点，来跟各位讲到咱中庸以总结的精神。那中庸的精神，第一个问题，当然，咱一定要引申前面的引申，做中庸伊的。伊个概念，伊宋朝的代字，这个学家就是陈永川先生啊，伊解说中庸这两字，咱是来了解中庸这两字的大概的一个含义。自行出发，中庸不偏之为中，贵之为庸啦吼。中业者天下之正义啊，庸业者天下之有义啊。此篇乃孔门传授的心法，处处统以有差呀，无名无数以受为主。当然，咱这段话咱能看出，这是孔圣人所传的心法。既然那心法的物件，修法的物件是心性的法门，毋是道理，这个大法物件，或者解说者对咱心性有贡献，免侵入。咱的这个心，不要对这个心来产生了的重要，所以英文叫做发阿妙得了什么的，后面叫做哪？叫做心。那等下讲起你的发心，发心什么物件？发心这个阿妙得了什么的，这个叫做无上正定之感。所以呢，伊不偏不倚之中，不偏不倚之中，不依不之用。用政府话来讲起，用就是讲伊道实际，用就是讲道义的妙用两句话来解释起，伊足简单的叫做
用推用。不过咧，因为咱台湾这个所在是大概同这个介绍，咱台湾这个所在，也要做一时间的这个所在，咱大概看吼。医书年一例，永善万书，万好合为一例，同时这个合关即个主力，意义无量，该先学的，先读者完设第一点，即相信相知，有可能真正，所以你这是来做介绍。这本书对头到尾是讲一例，什么叫一例？意思讲一例就是讲道，道就是讲理，道理是一体物件。所以呢，因为咱知影，如果咱若看到这个经文经内底有写一个如是，这两句话，如是我们一时不在笑，这个如是这两句话，当然这个如就是讲一例，这个是，这个数，什么叫做一例？这个如伊讲呢，两个合理，这个是上法界，这个叫做观照法界，所以如是。这两句话就是讲实相法界甲观照法界。实相法界伊是讲啥物件？伊是讲出现，观照法界是讲理，所以咱讲叫做理义，例如理智义如，理就是讲实相。哦，这个理就是讲这个法界，这个观照法界，这个理智义如的道学。但是到第三，叫做思。绝对信任国合理，绝对明了，叫做文字法界。所以基本上，如是这两句话是讲三法界道理。那么今日看到言数一理，这个一理就是讲啥物件？就是讲实相法界、观照法界，伊有够上的讲起来是讲这两理。但是伊对这个实相的实体所演示出来，叫做宏这个力合，因为力合就是叫做上下。安尼简单个力合，就甲你讲叫做虚空甲法界内底，无对常无所不包内底，观体中规，迄个观就是伊，咱常一句讲，介字从图密，介字从数密，数密从介字，这个东西是无错的。介字就是叫做经济，咱是经济，咱甲店面土壤面无法度闹。但是经济叫大个一丛足大丛个树啊，但是咱各位，咱看到这个叫做表象，但是表象伊对实相出来物件，叫做对这个一理，对这个经济所衍生出来物件，但是叫做属命，修为三啊，属命，所以属命从介字，这个属命这大点内底有一个介字伫内底。所以宏就是讲属命的意思，那观这个中密就是讲这个介字的意思。所以今日讲到对咱的身体啦，咱有一个介字，咱这个介字叫做自性，嘛叫做讲一理这个物件。这个一理在佛教上来讲起来，讲叫做实相，这个具体的物件，实相的具体的物件。所以你老子谈讲叫做道，我不的语言重要。我嘛毋是，但是我讲就安尼。所以你跟你咱的身躯内底当中，咱安怎讲？咱讲名文啊，讲自性啊，所以咱是直接介字中间内底。所以呢，毋知迄个过去，普林传说讲，我有明珠一颗，久被陈老公手，今朝沉静光生，照遍山河万种。这个就是咱的明珠，但这个明珠中的内底。因为咱生活这个为自咱妈妈生来的时阵，咱满者，咱这个介绍了后，咱这个肉体这有形有的肉体改变形象，所以咱看表象，咱无能看到咱的思想的物件，所以咱叫做找相，找在外面的相。所以呢，伊无用，他所补充这个该时刻的，这个时刻来讲，咱一定要珍惜。信就是叫做无虚，信就是叫做无虚，所以善国者还说，有这个，咱大家去把这个物件，咱
为了咱的得胜，所以将伊即将是受用尽啊！吼，这是因为咱中庸头一句话，咱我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那当然，中庸内底当中，咱把分做五个重点来讲是中庸内底的范围。不过因为时间是1点少了20分尔啦，吼，要逐伊来迄个贡献物件是有所困难，所以咱符合。因为咱毕竟这是一个学习要讲伊的精神尔。如果若要讲到伊的情义，咱足长时间来讲也讲唔了。所以呢，因为咱符合用以外的概念来讲中庸伊的精神。那中庸本书分的5个重点来做一个分析。第一个看到，来讲本书核心的宗旨，太聪明。这本书的迄个的核心，这个核心。迄个核心就是讲，迄个重点，迄个重点，迄个重点就是叫做核心。所以，迄个核心的宗旨，就是讲，咱这个经济，这个步道内底，内底若有一个核心，迄个叫做体验。咱不管步道，若讲比较规模，一边叫做阴，一边叫做阳。但是中有一个也有吼，咱叫做体验，迄个叫做核心。若无迄个核心的价值，迄个初头伊个前面都袂保密。但是迄个核心若有迄个物件，你甲前面保密。咱今日这本书，伊头一个就是讲核心的价值，核心的宗旨。所以讲嘛，大学是都在切入在技能极限，那嘛是讲核心的价值。所以天命基于性、实行基于德、修德基于道，这嘛是讲核心的价值。虽然伊伫讲面拄则咱和江苏吼，还讲到这个天命基于性、实行基于德、修德基于道，甲你分析甲真清楚。所以呢，依照伊这3句话，伊用1点来讲，应该甲你讲了非常的清楚。不过因为咱学伊要讲定伊的宗旨以前，咱一定要把伊这个物件看出来。如果这个物件要看出来以前，比如说这本书的内底就参照这件衫，伊这个工领问题无领啦，这件衫个错别化是安尼对啦吼。所以毕竟这个是重要。那天命基于性，实行基于德，修德基于道，德也是不可思议啊，可理不对啊。咱若看着下面。拢是本书的宗旨，若看着咱看个标案的，拢是这本书的宗旨啦吼。那什么叫做天命基于性？什么叫做实行基于德？什么叫做修德基于道？所以呢，咱用着佛家的精神，甲套入咱儒家伊的精神。那安尼咱来看，应该比较好。那道家的那本天命基于性，这是讲咱儒家伊的精神，方信任。因为伊讲的宗旨，但是清净的发生佛，就是啥人讲的？就是因为咱佛教讲清净，咱有一个清净无量，咱知影迄个叫做自性。那实性基于德，实从咱自性所流露出来，迄个叫做德。那佛家咧讲叫做圆满的报成佛，圆满，什么叫做圆满？圆满就是叫做圆满，圆满伊就是讲智慧。讲这个圆满的成佛，清净的发成佛，千百万年化成佛，这是佛在讲的叫做三成佛。那你儒家来讲起来，叫做天命基于性，实行基于德，修德基于道。是安怎？因为咱实行基于德，咱我甲讲圆满的成佛，来甲讲呢，实就是无作为，率性它是没有作为的，你有甲加物件落去。因为伊实行做自然的物件，开车一定要实行伊的规则，飞机一定要实行伊的航道，伊袂使偏离伊的航道。船伊绝对袂使离伊的轨道。你若离开这个轨道，拢出问题。所以伊咧行一定要按照伊的规矩，迄个规矩就是伊要规范，伊咧行，安尼叫做哪？安尼叫做正完整。所以呢，完整就是讲圆满。咱一个人会当用智慧。咱讲咱来做代志，来去，
咱袂哪，咱袂偏离咱的思想，离佛甲你讲啊正道，咱会按照咱的正见、咱的正思维、咱的正悟、咱的正业、咱的正念、咱的正正见、咱的正念、咱的正德，这个八正道。你会规范八正道去做代志，啊那八正道在佛家里讲叫做叫做八圣道。咱讲叫做圣人咧行八楼梯，你若是照圣人咧行这个八楼梯咧行，你会往内涵，内涵就讲一菩萨。咱今日xuất自这个规，xuất自这个性，因为天命之性，既然这个性就是咱叫做清净无念的物件，你xuất自无清净无念的物件去做，那叫做道。所以呢，修道之为道。叫做千百万年化成佛，什么叫做修道之为道？当然，天命之性，就是我是说，圆满化成佛，这有过的这物件，这有分，这能你讲叫做哪？讲叫做性，因为对性所流露出来叫做规，叫做理理，一直咱头拄则讲，但是修道，你有一个自性，所流露出来智慧。甚至呢，伊伫后壁迄句话叫做哪？修道之为道，千百万化成佛，为化众生，度化众生，这叫做化成佛。好，那因为咱如果以咱道用来讲起，头一句，伊咧讲天观；第二句，伊咧讲客观；因为第三句，伊咧讲哪？讲叫做合道，合于众生。因为你立诸天满，天命为性。实际遇到了后，这是四十年物件。修道这为道，你袂使无办法上升。咱来讲起来，第一叫做理，下面这个是叫做理。第二有实情之为道，叫做哪理？第三句实理定加起来后，伊这是咱拄则讲的理事之意思。第三句话就是你爱上求角度，特别咱有叫做角。下面这个有叫做哪有情，叫做上游角度，下化有情。这三句话大概说起，前面头前迄两句话是几个名的问题，后壁实修道之为道，你今日袂使自觉，你要自觉，要觉他，自觉觉他，觉成往往叫做菩萨，自觉觉他，觉行往往叫做佛。所以呢，以这三句话，伊的实体来讲起来，啊，就讲你今日虽然你咧修道，你一定袂，你有一个情形发生，你会流露你走出来，但是你今日袂使让你家己靠了无去文化众生，所以修道之为道，咱有千百万亿、千万万的众生应要度化，这咱佛学要安尼解释，那这种解释是讲天命之为性。咱是讲念，实性之为道，咱是讲哪？咱是讲跟实主，因为天命之为性，这个性就是讲念，实性实主变，这个实主变叫做道，这个变若走对二公点去，实主二公点来讲，这个变若实主走对电风去，电风来哪会凉？袂讲走对电风去较会光，袂讲走对电风去会光，袂使讲走对迄个电灯去会亮，无即个道理。因为实就是讲，你今日即个电若走对冷去，你就亮。所以呢，这叫做道，这个违反道。哦，安尼，咱我拄则讲的，第三句话叫做哪？因为今日你电。走对二公天去，走对电火去，你走对冷气去，走对电脑去，所以第句话就走出来叫做道。第三句话就是讲啦，讲叫做同用，因为你今日电风有电风同用，冷气有冷气同用，你今日电脑有电脑同用。虽然讲一个物件实性，一个物件一理，流露实自伊。无违反道路，无迄个讲走对电脑去的物件，伊讲会讲无，无讲走对电脑去会亮无，无即个道理。
定就是迄个物件，所以第三步叫做动用。所以咱第一爱电脑，咱电脑，爱听这个语音器，所以第三步叫做率先机会了，就是讲伊动用。所以第一，这基本上这三步的贡献，就是因为第一，咱修办到咱的生命的模式。那因为这句话呢，人不问，因为这句话的述说头前，这句话倒也者不可思议啊，可离非倒也。这句话就是讲，这个道的实体，所以道的实体，道的实体自古至今，无有哪位圣人明白讲出来，老实讲，无一语言永远不得。可啊，咱讲，伊讲叫做自然的发觉，又讲叫做实相的公理，所以咱一句话讲实相无相。当然，这是语言学的一句话是大所讲的，但是各位前面，无论是道家，无论是科学家，无论是佛家，无论所讲的物件，意义无相像，文意无相像，但是意义拢相同。为咱细细，为了讲安乐道，为了讲产气，因为民俗无相像，但是细细都是一样的。所以道也讲，不可思，道的实体，你袂使离开一路，离开，意义是道。各位前面，咱就做一简单的比喻。第一，咱若离开电的实体，离开电的实体，电灯会倒位，你开开个念尾，电灯你开个念尾，电灯你开个体尾，离开着电的实体，你所有的物件，拢总袂理解。基本上来讲，咱有一个实体叫做道，这个道叫做天命之理，这个道就是咱的主性。明日我有一个主性，我这个身躯，我这个身体有离开，我目睭要看对看，我嘴要讲对啥，我四海海离这个物件内底运作啊，拢总袂相同，拢总正好势。但是我这个道的实体若叫了走了后，我全身躯拢总不灵，目睭嘛袂看，耳仔嘛袂听，四海海拢袂滴动，对不对？所以伊袂使离开道的实体，所以咱就咱修办过来的当中，咱的主项叫做咱的实体。咱宇宙有一个定理，咱宇宙有一个宗旨，咱宇宙有一个作品，叫做咱的实体。因为咱一个道理，若无宇宙这实体咧甲咱运作，咱才地球去落把了千年来去当怎样？所以伊有一个实体咧甲咱操作，道咧甲咱管理，无有办法用语言、文字琢磨到的东西，迄个道无法度用文字、用语言来去甲琢磨迄个道的物件，所以迄个物件，咱我拄则讲的，老师讲是讲无不一语言。你讲我讲嘛，我嘛唔知影咧，但是我就讲用名是道，我讲道安尼尔，所以道种是讲道啦。所以这个是实体物件，这是跟大人讲叫做实相同体，所以咱一定要了解这个物件。但是世界袂使离开我们，如果离开我们，伊讲是道啦。你说有吗？就是没有。你说没有吗？就是有，它才是妙。道也是宇宙最高思想之一，在哪？叫做理性。你讲道吗？你讲无吗？你讲无嘛？伊讲有。你讲有吗？都无当看。所以你说有，就是没有；你说没有，又是有。所以你不会在你旁边广大的有了妙有，妙不可给他对不对？咱讲有灵魂如何？有，无你把你灵魂给我看，都刻袂出来，刻袂出来。你讲无，伊讲有；你讲有，伊讲无。安怎讲？都刻袂出来就无啊。你讲有，无，迄个死啊，就是叫无灵，变成死啊，咱变成是个躯体，伊就是刻袂出伊个实体，但是因为咱这个实体作为咱的内底，但是这个物件变成叫做妙。叫做妙的运作，所以叫做妙不可言的物件
方之中，是不是喜怒哀乐？喜怒哀乐变成表象的东西。所以我得你经过经，你都有分23分讲过，肉以色见人，以因生求偶，世人行邪道，今日见如来。有意识见梦，有一有声有梦，是人行邪道，今日见如来。咁是安尼吼，金刚经26分，他是很清楚，喜怒哀乐诸位发起发哦，那个啥，那个永天，哦。现在叫喜怒哀乐诸位为中，一个中，一个有中心一样，中是一个喜怒哀乐，这个喜怒哀乐，它含中的这个办法，哦，离办法来的当中，无离开了是一个喜怒哀乐，所以空性人家讲喜怒哀乐，一中的这个中，所以呢，东西你不搞。咱做大家分做4分1厘来解释，何其出现本主清净，何其出现本不成变，何其出现本主无足，何其出现本不动摇。这个4分，咱看到这个4分一定要了解哦。这个4分就是以捕捉这个物件里来的，刚才这个捕捉是捕捉的一切物件，所以当时咱作为分做4个阶段。但是这世界上基本上来讲的叫本嘛叫体嘛，但是这就是中着什么呀？中着喜怒哀乐智慧法，因为伊智法，伊本来就是种含藏在伊内底，伊要发出来，要你讲的会叫做中。但是后边有话，花而皆众者为之何？是咱目做后边有话，爱加上讲何其出现。连心谈判，恋爱处理，所以这个因为咱们学习的作用有物件，叫做空有无二的道学。许多哀乐话，诸位话为之中，叫做讲空，空而空，花而皆众者为之和。伊咧讲啦，叫做有，伊里袂使的法，所以咱已经讲叫伊袂使讲这个一无所知而生其心，有这个无？一无所知叫做空。以生以心变得有，所以无论你经典、你经典也好，你佛教的经典也好，你咱佛教经典也好，甚至呢你自家经典也好，伊绝对袂使离为空有。你如果若是空，它叫做是空；那你有叫做是有。所以空在有中，有在空中，这个空有无的道学。咱中有蛮有理的讲，喜怒哀乐，喜怒哀乐所以话之中，这个空的道理。因为中就是主路都不动不路嘛，伊两个一个翻嘛，只要经济，你要有翻一起来，只要经济啊，伊发起来当中呢，就伊经济所发出来的物件，两期所发出来，先用两后边是什么两期？所以他花而皆众者，伊发起来后，伊嘛是生很多东西出来，所以呢，何其出现连心反反，来注意好情。喜怒哀乐智慧法，伊若那么发，伊就变成一个智空；伊若要有一个花而皆众者，伊变成一个智空，即空了。但是伊若要花而皆众者，伊叫发名，但是伊无有迄个用，伊变成啊，也是实在变数。所以这个空有无二的道学，所以这两部话当中，伊非常咱画出个体用的物件。所以，虽然何其就是不主清净，我们咱的主是本来就清净，咱的主本来不生变，咱的主本来是普救一切，咱的主是本来不动摇，迄种种普救的，对不对？但是要普救名，后边迄句话叫做妙用，所以人迄句话妙用，你头前讲一句，当然用空气讲来变空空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妙用，所以妙用对一个用出来，对。喜怒哀乐法做我为中流露就对自性所流露出来，用迄个妙用。所以咱我想来讲，咱就优先去注意，咱目前就身体吼，你未好势吼，咱就注意好无？想变注意啦，想变安怎啦？所以咱要想优先注意，所以呢，咱想说，这个
妙手回春，妙手回春对无吼？迄个妙手回春，医生伊手都粗白袂晓咧，对不对？无小心，一人细汉就无念。那是上天照着医生伊手，那叫做迄个手，那叫做妙，妙不可言。所以你透过上天的迄种加持，和医生伊手叫做妙手，咱甲咱医好的是，因为是安尼啦，所以他的心，他的人就移动下来，所以叫做上天叫做用，妙用叫做用。所以呢，你习惯了做的话，为这种华而皆中节，安尼叫做体用不易吼。但是地中和天地为言，万物有言。这句话就来讲，因为头前一句中，那一句中是好文，后面一句话是中和。地，迄个地叫做哪？迄个地叫做达到极限的意思，推而极。推广到极点，推广到极限，达到最高的境界，迄个地能够推动到最顶端的地方。所以你佛刚才讲出来叫做无上，无上是最极限的东西。就是讲，因为咱一个地中和，你让它达到综合的最极点，达到无上。可以叫做哪？推广到极点，达到最高的地界，这中有着天下之大德。因为这个开这个业智，这个用，就是达到天地的天地的大本源，而且达到天之大德呀。所以叫做综合。综合，伊讲这句话第三句呢，就是叫做天地为言，万物为言。天地为言，你来当地中和，用和，伊来当哪？它不会变，中所发露出来。它是个妙用，因两个当中无相悖，安尼叫做天地为言。你看，咱这个宇宙，咱有一个中，这个中叫做中心，中叫做中心，中，但是因为这个中也叫串联，这个心也叫串联。请问，这个可好会听袂？因为叫偏去叫歪去，就参照我来这里做咱比喻，咱的车。咱的车是咱的定位，咱的车就是这个材料，这个边啊叫天地啊，你开车呢，咱的hand路咧起目标，那人政府组长伊咧做车就知影，因为讲迄边啊综合定位，因为迄综合定位真偏啊，所以伊只车开的，迄个边啊，hand路会转，迄个边是正面，迄个边就是迄个球面。也叫讲，也叫讲因为那个综合一用的和，不然它没有相对。中所流露出来的和，它已经偏中，已经偏重，天他之大德呀，天他之在本，那个本，但是呢，已经偏差就成了，咱我这里看看因为咱有一个用心，咱的用就是讲咱人的良心本性，但是咱人良心本性，你来用着你良心本性所流露出来，迄个你会当好办法。但是你无用着咱良心本性所流露出来，咱拢用着咱的自私、自利、咱的梦想、咱的执着、咱的争取、咱的斗取、咱的赢取、咱的取得、咱的计较、咱的比较。咱这拢流露出这物件，有用无？无用，安尼何谓？当然嘛袂好。所以这上的重要就是啥？我们讲是综合，但是你相对就是你怎讲到对外口，都讲到对咱家己的世界，你的自信在对。但是你的壳，你的身体，你有标无？是咱的经济是不足，是安怎咱的身体全全变，人个。面讲红高赤紫，是安怎咱的病找对？因为咱的中和，咱调无好势，咱的中间咱的和，咱家己调，咱是咱调无好，可能你的生活无好势，你的食食无好势，你的行事作恶，你的出入往返你无好势，你已经偏了，所以当你的身体出问题，你没有办法
这个宇宙活动，天地为元，万物与元，伊能够上天予咱春夏秋冬，伊顺序甲咱安排较做势，雨水来，雨水来，咱阳光来，咱阳光来，所以万物伊得到与元，伊因为你这个天地这个定位，伊来甲你偏啊，一个解说这个世界有原因，千秋相当，日光唔来，雨水无来，是风无来，啊那安尼万物能够与元吗？所以呢，万物的生养发育，各随其心，生生不息，伊就叫做天地的定位。既然天地一定有制造物，天地制造物，你没有违反中，你因为道理内底当中，你无违背你良心的本质，你对你良心本质你出发，你都合，你唔是会当合理来讲，甚至后壁讲就会当合到万物去。所以这点的内底当中咧来了解。第二阶段，咱是讲道实体，讲中庸伊的内底实体。第二阶段，中庸的精神就是讲一个人修命有为的了命。阮做出机会是样，不管何机会，所有为天哦，不为所并肩，天哦并肩，所一定天哦一定，所患难天哦患难。君子无急而不自一言，这他们各位讲到这个修行君子，一定要注意的了解。君子所要的样，这个所，该说叫做哪？该说叫做朴素，该说叫做自然，该说叫做无做作，该说叫做安分守己。无去追求的艺术，这个手叫做朴素。各位，我们不要造作，修恶想单纯，咱嘛无去做违背咱的良心的代志，咱为着咱一个良心的出发，那叫做素。素就是咧讲，咱好教会，因为你素因为力量，你按照着你本身该去做，去做，不管何机会，一个君子做事。袂违背伊家己良心，也袂超过伊的经验的事，甚至也袂随便答应别人的事。你做袂到，你无必要去答应。哦，你做袂出来，你无需要去答应。你嘛袂使违背你良心的代志。说的是很教主义的人，他没有照做，一无只照，这个是不规矩。咱唔应该讲啊。用人家的热脸，要听人家的衣服，还是怎么样？哦，你照做，哦，你为了表象，你为了要展现你的能力，你都要照光。我就喜欢咱今天话的这个政治家了哦，会展现他的能力，他的我能，他的我慢，他的我吃，都展现他个人的这么的一个好像个人能力很好，这个违背他的一个原则。所以守地为敌，不管何地位。伊这个君子的人，伊做代志绝对伊袂去违反伊家己良心做事，袂去做袂到，伊随便去答应别人做代志，不管何机会。所以后壁这句话咱好把表出来，这些物件就是讲，你啊按照着有规矩，你就规矩到，你并肩必须并肩到，你已经违反咱已经迄个到边界的地方，履行边界地方的道。困难，你喜欢中国代表，现在这个环境，哦，那么讲拮据，他们是现在我们看到的开花啊，允许的不一样。所以呢，你这个环境，别人他环境环境里头，咱前提下那个交代，这个所在，你使办，你爱休息。袂使小台湾，你3万块，你若讲小台湾，现在开了2、3百人、3、4百人，安尼无法在，还是等于公安的人请伊面面啊，无便宜。所以伊的手就是按照着迄个环境、迄个地缘，有时对一个会使去，对一个袂使去，无迄个道理。逐个所在都是拢咱开发的所在，但是你迄个环境变，迄个环境，你迄个环境的特别，这个就是手哦。所以君子无急而不自抑。所以这句话我来讲，君子无论何时何地，拢会当安然处地，做伊本分事。所以，伊即句话就讲讲，咱一个修道人以稳健，哦，即句话我们讲伊个，这各个的所在。第3段，伊
国天台吼，以无为行大行，能够可以来做分别。咱中央就种个人格当中有即项话讲，自生命为之性，自命性为之道，性即名，名即性，为天下之至性，为人尽之性，人尽之性，即尽人之性，人尽人之性，即能尽本之性，人尽本之性，即可以这个赞天地之法了，即可以天地参悟。这段话，就来讲，自生命有之性，自生命有之道。包括了成绩的名即为天下之至性，咱一定要今天来注意，迄个性甲至性，迄两个不意思，迄两个性，迄两个无相像。迄个至性甲一个至，迄叫做究竟，迄叫无相。两性，你讲迄个人正性，迄个人至性，来遐时阵在明明中，在亲民，在哪？至无至性，对无？迄个至性，伊就是讲一般顶的性；迄个性就是讲，迄个至性达到究竟，迄个究竟的性叫做哪？迄叫做定。至性的性，至性的性叫做定。咱若一般顶性，后标就是一个叫做恶，善恶，这是对立的物件。但是至性内底当中就无对立啊，所以达到至性叫做绝对，叫做绝对的意思。所以因为伊无对立的物件，理性。理性甲恶有对立，所以咱今日看到咱中文内底当中拢有个至性，你讲的中文即款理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来讲起，自生命即为性，自命性即为道，即性即名名即性。咱学校用着自生命即为性，真惯咧讲咱头前惯咧讲见性，咱后半半咧讲叫做明心，这两句话甲解释叫做明心甲变性。因为自生命，自生命就是对你内心，你家己自己家己发展的物件。自明心就是你那个自了外口的因缘甲教育，互咱家己自身迄个智慧，迄个智慧叫做明心，因为你有法度明，你有法度明心，所以今日。咱想透过佛教一分一分的明心见性，所以明心在讲什么呀？见性在讲什么？明心见性是一句话，明心甲见性是一句话。明心就是讲这个智慧，见性就是叫做自性。你见到本来自性，本来自性见性就是理，道理的理，理的理。明心叫做定，定位的定，叫做理理一如。这两句话甲解释叫理出一如。那今日你来讲起来当中，见性甲明心，基本上来讲起来，咱今日会当明心甲见性，见性甲明心。当然，今日这两句话合起来，叫做明心见性，也叫做定位一合，利用那个情境。定就是讲什么呀？讲自性，伊叫做自本咯。慧就是讲咱智慧，因为咧今日就是为了咱自性上所流露出来的智慧，是让咱智慧才流露出来。所以咧今日咱受着七情，咱受着欲，所以经常经伊第二分早头学较是讲嘅，说话咧问法，有用善人做善如理法，阿妙就是三法三宝内心。温和应付，温和抗理性，这句话是说佛的问法的物件，而且嘛是咧对这个修完的一个目标。讲佛道啊，他说你咧在动手的善人做善如理，你要发什么物件？要发到无上正定正觉的这个心，这个无上正定正觉的心，一般定义高尚，伊拢无解释过，伊拢用。伊咧上经当中，阿妙就是三法三宝内心，阿妙叫做无上，三妙叫做正定，三法就叫做正觉。伊整句话甲讲的是这个物件。啊，若整句话啦，直直甲讲起来，三法的叫做正觉，叫做自觉，叫做阿罗汉。那究竟有
一句话是讲无上正经感，那分开来讲三个赞助，安尼基本上来讲起来，伊咧讲一个赞助的，讲什么赞助？伊讲，假使有一个人咧发着了一个清净的发心，我一个清净心发落来，但是我发起来，我安住袂好势，我控制袂好势，我才听到你即摆做欢喜。但是过到尾，我听着他面有我就凉凉风啊，阮先生甲歹路面，我就安住袂好势，我听到你听过了10年啊，这条心啊，你啊做梦袂好势。因何应诸？因何堪无心？无得，我是要安怎去堪无我这个无相心？我是要安怎去安住我这个真心？这个是这个意思。因为相对的就是讲，咱这个是咱无能面什么变相，因为就是咱这个心安住袂好势，咱这个心控制袂好势，怎样安住袂好势？因为咱无能达到，所以迄个心拄着紧了后。咱拄着紧了后，咱无相信就起来，咱无明心就起来，所以当时我说过，我那老和尚啊脾气大，大讲师就是讲师大，有高小智慧，老和尚脾气大，现在老和尚脾气会这么大，因为一句话就感动，修天理好心啦，这个心是太控制，你心作简单来才觉得咱修的难，对不对？但是这句话若出到外口拄着一个。咱若甲你伊啊，甲你地两个关系，咱是有修行啦吼，若无修咧三日顶着，咱讲愈出来就对啦吼。我只是无愈出来，咱的心嘛才袂舒服啦，敢是安尼吼？我是做咧修行吼，无要甲安怎吼？也安尼，一直你甲这了有诶。所以这修行要四样是好势，是安怎讲？因为咱的心是咱的习用，咱的习用。咱这个心是会讲的，你听无？所以心的愈用，咱的地位就愈脆弱，叫做习用易用。所以你无当转识心理，无法度互咱的地位会有得起。地位有得起，就是你的正能量，你的光明，你的能量的光明有起来了后，叫做转世，把你的地先甲压落去，压落去，安尼你就成功啦。如果是人就唔好想，因为就讲呢。实际所做的目标，拢来自这无明贪嗔痴，迄实际所挂的物件，要简单特别的原因。所以修得若无真正对家己的心，对家己用心，你修一世人你就修袂好势。别人修袂好势是别人的代志，和你另外一点关系都无。家己在自然靠吧，敢是安尼？你家己修的成功，我用你；你修的成功，别人修的成功，你家己修的成功，和你另外一点关系都无。所以修的是你对主一直的心性，做不得。那么说话来讲，现在如你所说，如来先后的诸菩萨，如来先悟性诸菩萨，这是不拿师傅来讲，师傅的努力以前你认真听哦，无为说，我讲就有贤能做显如理，发阿妙多什么决心，应如是处，应如是他们一心，在平常边一地我那个。师傅对嘛好交代，我甲师傅点交代。你问我这两个问题，我真实回答。免怎安乐这个真心，免怎降服这个无相心，你听有无？免怎降服？伊讲应如是主，如是，你听有无？咱我早头讲，成分一如无不该是，一个如就是讲上法者，加观察法者，是就是讲文法者。或者解释来讲，你会把你这清净心给诱出来。因为咱一定内底换做换对不对？但是咱为了要泡汤呢，换做无嘢，敢是？所以那是为了怎样呢？伊讲一点点如前泥啊，一滴点点般地如。因为你咱换就是咱的地如。你的地位起，你的地位有起，咁就我咧同你讲，那是方法。你哋都咁爽嘅嘛？你又咁樣隨你咁飛得前分，所以基本上嚟講，問題你特別是少，唔是對外口以出。你問我呢個問題，我係講，你嘅情形先係睇了，一無明，一安住袂好勢，都安住袂好勢啊！哦，一嘢是行無袂好勢，一就行無袂好勢，
文化所说，该条规律，智力培养，学生中语言训练，伊有说出，我将心得为咱未文如是之间，伊是所谓不求的阿罗汉，伊为咱不模范，马干，点干，为咱，马干，不干，模范对对。但是我将心得为咱，就是讲所谓的我得着阿罗汉。但是我还无听到阮你讲，因为你看到14分，这分我深切意趣，其实就是我目屎我流出。迄个当中就是咧讲，每个修学道者，来去，咱有信任，经典中庸这个轻妙的道理，要培养在经典上。咱若这是毋是真正132分读过啊？咱是毋是有深解意趣？咱是毋是感动啊？铁的悲气，人不得，咱书包地听到14分来，咱有铁的悲气。咱嘛安尼讲，要命煞煞的，我听真不然人家听无，迄个中文听袂煞，但是咱就听煞，咱是啥物件？我知影是乌卡人，所以重点咱想过来，就是讲，咱今日自信名有心，自明心为外行，所以成绩表明一成。所以后面所谓规定啊、制成、严谨一些，咱看见咱自然有制成哦，你制成到达到究竟的成，这个成就是要做到，这个成就是无机会。因为咱不是这个成做别人看，咱这个做作，而且做作别人看，不是这目的。所以你达到对你内心所有所说，这个真正，这个无为之心。所以咱头前咱就是以无为以我，以无为以大人，所以咱爱不用啊。所以为人就以成，至少是你讲无我以我，是以无我行大我，是以无为行大人，以无我行大我，咱今日就是这个想法。咱要为我众生，为天地人生，咱要为生命对不？咱为往世建创啊，咱要为万世开太平，这种理念会使依为先。所以今日，咱要依照这个无我，不得离经往经第3分来讲，说无的若菩萨有我相、有人相、有众生相、有寿者相来有菩萨，我甲说无的交代，说无的，只是你是一个菩萨，但是有我相、有人相、有众生相、有寿者相。现在讲这四句话，我定思想，他定思想，大家讲个空定思想。我想，我人的对立，第3句话叫做哪？众生相，什么叫做众生？众生叫做众业重生，众生叫做梦想，梦想叫做众生，因为众生有个梦想，上爱这啦。什么叫做执着？受者叫执着。现在退休的修意念做执着，咱无法想这。一个人，若去到病院面对着要死亡的时阵，医生甲判断要死的时阵，伊上执着。安怎好？伊惊执着啊！我有生执着，可能我的退休都无法。一直你执着，那你执着，咱的心袂平，心袂安全袂好势。咱的梦想愈生，咱的执着愈厉害。但是这个我想理想，我想这个心，换一个解释，这个心。人上或者解释叫做境，你这个心灵才能袂无好的境。善心在第3句话就是叫做众生上面多上规矩啊。你想出来，你这个人甲讲一句，我听得真欢喜。我较久的记咧，你是执着。你这句话阿骂，我较久的记咧，哇！你这句话阿袂听，那叫做执着。所以咱今日就是无断人我不断，而咱这个心就是控制袂好势。所以伊甲你讲的就是讲，无人相，我相无人相，有众生相，无寿者相。那安尼你才能修持，你才能修持无我行大我。因为咱修完之后，袂使有一个存在。如果有咧为你咧，你就去讲的。像咱做了，咱有一寡背后通咱几十年同修，伊
安怎互你家己即个身体健康起，外口迄病魔无来侵入。像咱这一病就是因为你身体无健康。咱台湾即阵人时间容易爬山，食咱爬山，因为精气神，迄个肺活量起来，咱的你的感冒力就较强，你的病魔会甲你侵入较强。比如讲，因为你的身体，你的肺活量会强，你的思想有正面正思维，你今日你这心的正向，你就起来。外口的因缘要来甲你过去，外口因缘要来甲你摧毁，不可能。比如讲，你无所活在他的心目中，你是管理你自己，所以我想说一句话，所以今日咱社会对我们爱讲管理家己的意思。毋过呢，人在江湖，安尼身不由己。咱管理家己家己，拢管理别人的心目标，你家己无主张，你家己无主见，谁道你在懵懵懂懂？所以我想说一句话，亿万民众嘛，相见恨晚分，一个青年带一个青年，带出去花园里，大家是带出去轮回。所以今日咱一治性命，是安尼坚持注意，咱治疗性命来教育这个重要。因为这个实在是目前咱活动，咱个发现是他有无去接受，但是咱若真正个用心，咱的用心有真啊出不卡，所以你最好来这个好。所以呢，为政府重心政府是伊已经不能已经没有一点啊。那安尼当中呢，连为天下之志向，天下志向为人体力行，其实今天该随便去听，连达到天命之向，你来达到迄个志，天命之向，告诉你讲，天命之向，率性之德，修德之道，良尽义行。迄个尽义行的国家，咱早上讲的叫做清净的心，清净的环境。咱的生活清净，就是咱无达到志向，因为咱八大成啊，有成嘛，有什么成，八大成啊，咱的心要有对比啊，所以呢，良尽义行，人尽义行，本为大家众生富有如来地位的想，大义当业，做业，秉承不作弊，如能修到志向如人我，人我是一切，不即众生，众生是佛，安尼叫做尽义行。我甲你是天命，因为你甲我对不对？我想讲，我唔能容忍，因为咱我是大家众生拢富有如来地位的想，这是很讲。但因是为妄想之中。这个妄想之中，就是不离金刚经啊，众生上受者上这个部分就是妄想之中，而不能证得。咱无法度证得着阿弥陀佛三宝三菩提，就是咱妄想之中太厉害。欲以远离妄想之中，迄个妄想之中要慢慢远离。无所地自然地，一切地就是天地。无所地是本来的物件，自然地嘛是本来的物件。一切地嘛是本来的物件，那个迄个性，所以咱今日来达到头一句话，为人尽义行，咱今日会当是咱自己性，会当尽人之性，伊含咱共迄个物件，无伊的较严，咱就较比，无咱的较比伊较严，无这可比。所以咱讲的是啥啦？这个咱的主项，在性之间发展。不变，不见不变的性，尽不及性，尽人之性，尽之后面都是尽不及性，这个尽不及性，有情说法，要无情说法，说到我那讲出话，天下总是无常事，三色就是尽常事。咱今日人，但是咱有尽不，有情说法，伊有声，无情说法。是咧讲大地一只情况，清清水水即是出来，对于文化为是波人，是按照你我用尽不及想，因为你甲当作你是情况，当你今日有一块，当你做事情的状态，你以你的情如来的清净心来看这个花，来看这个花，这个花对于文化为是波人，你甲当即是出来。
灵魂别生活，你用你的心灵心来关掉这翅膀，这翅膀都是向你微笑，这翅膀刚才打上，你有看到无？是因为你今天讲你是翅膀，你我都知道，结果就是比较好。所以说到个人讲说讲，牺牲总是往生死，因为有感，因为你山顶咧有时看到咧溪水流了那个潺潺的水声，正如来说话，如来的往生时，一看起来这当中山花规山，这个山真清水，拢在向他招手。所以你看，三圣不是净法身，净法身是如来的本身，你为什么够？咱这个心，那当自觉不离性，会当一离性，你会当以你的众生同体，你会当一辈之性，你会当以过去这无情的众生，无情的所发这同体，连他没有他是所以一辈之性，赞天地情况到未来未来，安然呢，天地会当做嘛体，天地是化育，天地比我同体，我与天地同存在，咱甲天地同存在，在这个地球上，但我们人类不偏向破坏这个地球，咱如人会当达到自性有我的自在，和宇宙的自然，天给我们的风雨太阳露水，地给我们的土为了养分，我们应该用无为自然心去协助它，去爱护它，去善用它。那安尼当中，你能够占天地之化育，所以咱人就是自私，咱无同人之心，所以后面一路来拢关系。所以呢，到头前一步的事情了后，天地必然天地就是天。咱当面这个天地这个生命的问题，咱这地理怎么还要用注意？你那个金大放来金小胖子，同那个河水气，而且地变动这个当中，弄到的是那个地流温度升3度的，这个的破坏。宇宙、地球，因为今天当中，这是讲咱人做业，所以我讲地球像地理共同生活这方面，也跟他好好相处，不是咱咧讨这地，是咱咧讲说性，因为是咱讲说性就是咧环保救地球，咱有力是嘛，所以你来当以天地的就不之性，咱人赞天地之外，咱咧当享受这个天地。天地咱生存，咱就当甲天地合在一起，讲不以天地参悟，到最后呢，以天地合在一起，伊是我的天地的我，所以这句话咱讲天地三点，以我应该我，有以无为应该行。第四段，一定先做，我为相信，你叫27章来讲，我记得不灵验。文字之德性是同他，只讲台而正，只讲台而正正义，亦无明亦而得了。这句话咧，我念第四段，叫做必定相传，我相信。现在讲咧，道无止境，如果若无止境，如果若唔是一个德性好个人，而修行来不足，伊无法度，伊嘛无办法修这个无上的身体的。记得会念，因为咱现在当然到这个所在，咱就来看一点东西，咱就是说咱的正能量。咱的正能量不是讲一世，咱的精细啦，咱的贵是咱一定喜欢啦。所以不离平衡跟理解人分，我把说话的，如果把说话的讲，我说话的当地事业。不，你分，三事五分，二行成因，理无情人无
个人，会当帮助而且学习用这个人，各位姐妹，你唔是一会比我少数，就是讲你已经过去用过某些分，你有千万用分，你在过去用作用千万用分，来到这个数，咁讲嘅，咱我捌你不里边咧讲银行嘅时阵，有一个就是咧讲你讲得好，我电视，咱唔是已经了有社会啦，再来这个世界叫通货，公司的公司有社会，无社会咱就冇咩用啦。我过去当时人讲嘛吼，我可能听唔到啊，爱是讲了去做生意吼，不一分二分三四五分后边不要怎么的。二就成因吼，例如你有用过经过无社会，甚至后边来讲，你有千万路，你都唔用过，你愿意哪来听这大小无法你听到，无你听，写那么多东西，有化学品的文明阿拉汉，伊讲你一定是阿爷来进，生物科技科，教不了拜托，因为阿拉汉伊是做干嘛？伊无去干嘛？伊无去动我正经嘛，伊做干嘛？所以因为阿拉不可能的阿拉汉这点叫做阿爷来进，各位姐妹，咱今日修大修法，咱唔是阿爷来进，所以你一日去动我正经无害。会这样，根本是一点一点在抖，一点一点在这些代志，听班啦、导人啦、在死啊、不死啊、不死啊，一大堆的死啊，对不对吼？所以容易，所以咱我想讲，不能就多你多攻击在哪，你多攻击在报死，对不对？第五个攻击在哪？地位，报死就是在推咯，地位就是在看咯。因为咱多年来环境甲迹象，因为咱要修大成法，咱修得好心嘛。因为你路要行，你敢行出？唔是咱咁样讲，人家的环境甲迹象，在世是40万年，我49年，每时我公平，对不对？像咱写而且阿讲好。所以最起码你烧起来一死条，你袂使去修，但是佢内底当中，你呢在死人、发死人、无会死人，拢总对你修行来讲无好处。伊来讲，你只要我听袂出，你愈行你愈对，这点你做啦。好，我记得过年，那唔是有一个记得，咱来讲起来，这个咱属于都多修一点吼，所以。本主准的性，而唔合，所以而且用尽这个本主准的性，这个准的艺术用尽方式之一，历史是上面所讲的纪念，一个历史，也对一个大志者用尽放弃，因为有一个大志者，咱一定要讲用尽来放弃，所以达中人讲，伊讲伊捌有一句讲，顺利经营，救济无缘。必业先生本精神，咱民做方面出来讲，所以尊德性，你讲今日咱对这个前辈者，伊的用尽放弃，一是伊的德性，所以德性这方面来普照，所以呢，上面所讲的是德吼，也是对这个东西要结婚道德，这个道咧解释是点样？婚就是有所不低，低有人，咱唔知。地气下分吼，不气下分啦吼，所以学的大识。因咱们读书必定用尽放弃，至诚之德，道学，至诚之德叫做尊德性，道学，这两种拢袂使相强。尊德性甲道学，这两种拢袂使。
人随性命是天命中到处的吼。啊，你今日去会当结果只参加，啊，领导，啊，咱在话，咱今日去看会看，啊看会开。所以，我咱今日小啊，内底当中，我那是关在一个因爱适得一个环境，吼，你听袂看，吼，所以贵族有你迄个竞争力啊，吼，所以咱讲杂行有讲这物，伊高明义就对了，你要达到互相信任的话，一定要研究这个中庸之术，哦，所以我老师才讲，你要达到互相信任的话，所以咱头早讲着，每一天咱讲互相受亲为妙法。1000万劫单身，1000万劫哦，1000万劫，那劫就这个往复，1000万劫，你做有这个讲复，所以到尾无经验的不是，我记得什么呀？我记得无上是这么样，但是我无经验闻的实是，验闻的实是这么复杂，到底是什么什么呀？哦，到底是闻的什么呀？你着什物件？你要受什物件？你要吃什物件？这我做的好啊，这个灌溉出来真实意啊！吼，上后壁词汇，变成必定相温，地言合并，而且能力。所以来讲，为天下之性，性灵之自者，仁者得义言，智者得义言，亲者得亲，灵得义传。为之至性，所以这个是天下至性。所以呢，咱早前咱讲，头前有智，顶头讲无杀，啊到修正，伊拢说智内底，那是阮性命的最根本。所以咱讲出叫做大成至性，哦，从此后，所以这个智就是离他讲起来，到无杀，到不。最多这个意见吼，性命者，以言者的意言，哦，以理人的这个当中，哦，行者得人，不主从人，以智者得智，以理人的这个当中，他是眼见心不乱，他是耳听心不法，因其眼见，因其耳不听心不法，他不是眼不见心不乱。我哪怕就看我心都袂乱，我哪是他妈听我心的人啊？唔是这个道理。性命的物件是我看见，眼见我心不乱。我今日你看见我心作清净，就咱只讲无见闻一，我看见作清净，闻我作清净，一我作清净，修因何为心？是迄必然我，我作清净，我完全无这个物件，完全无毛病。所以为性命之至者，仁者得义，智者得义，亲者得义亲。灵得义传，智慧为之至性，至性啊，故至性，天无为之地，以我上之地，后壁，所以伊的名就是后壁，伊个意思是讲的，为因聪明为地，足以有人啊，宽如温柔，宽如温柔，足以有用啊，我用工艺，足以有质量，咱各位见的。这句话，伊是讲什么呀？这句话是讲性命的地，哎，性命的地，是性命的地位，哦，至性的良心。但是因为听起来无足，咱我们呢，仁义烈义，仁者无足，义理者无足，叫做无量无种。为人聪明锐利，足以有理，但有足有直播的智慧，才能带到。居上名相，可以去夫君为一统有啊，有人，尧舜是天下一人以民众之，亦就是天下一国以民众之，以所有关于所有不同之，所以人为人聪明为地，但是伊真正有地，所以伊的清净，这个无量无数量的心来引领天下，所以伊人。出发端，第一，宽如温柔，足以有用呀。二，你开始就是宽宽度量，温柔的态度，能包容的一切众
义无反顾，伊要拥有伊的特权，伊拥有伊的权势来剥削咱这人民的生命财产，伊会安尼，伊有义。第三句话，我用工业作为有职业，讲实，本法应用的实质，一工业义无反顾，不可的态度，必先以执行之，事实就先以过程，因为他绝对不反对，一定坚持伊的理念，这个理念是我正式的理念，就咱今日老先人，因为为着到台湾爆发战争，以前这是一个第二个工会，所以我想，别办公室讲美国管理学大师彼得·布拉斯克他讲一句话：做对的事，你把事情做好更加重要。老先人你这件代志做对，抛弃着伊的家庭，无抛弃着一切，来到台湾爆发战争，义无反顾。对咱台湾所有的特色，伊无违信，伊等过来，连生命你认为以后甘愿要服务，所以呢，坚持以修改的力量，所以工业义无反顾，他不取态度，择善固执，所以我相信信。第四句话，在中中正足有经验能力，中央严肃重要，关键不过。不国权，政治不可足以顺利的尊敬，所以这才是依教关键，依教戒律，依教戒道，依教关键。所以咱输给人，对一个民文的尊敬，这要什么？文理民察足以应变的，文理天文地理，要文物理民察详细、严明、明确、清晰、详细、分别清楚。当然，伊无含糊，真清楚。一个圣人，伊有法度人达到这仁义礼智信，所以用到伊的一致。所以这五种叫做伊理性的功夫，头前去理智性，这句话，头前规定了智性，应古为之地，应古为之地，行我上之地。因无为之地，就讲，因为伊当初无为之事，就是伊无较己无有家己的自属企图心，伊偏偏了底，伊行着我行之德，所以行出来内底人讲，拢总是文化中心，拢总是有一个个性。人暗的当中呢，因为伊的义，这个文龙，这是一个真正能够记性的人，所以你看伊用咱内底当中，较实际。伊内底含藏伊内底，咱个真正用一寡心意来解决这份问题，确实伊是一种非常深的道理。就咱老早讲，伊含金刚经的大乘法，完全它不在上下同时，所以这是咱好感受这个力量，不可能以咱好现在抽象的这个理论，它被发出这个力量。咱我早就讲到有名不敢为，所以呢，伊真注意，要咱学习，咱何方面，迄个历史保护奖这点点话题过程内底当中，各位报告着咱何对中央这个请柬，如果有股票不答应无合理的时阵，然后呢，各位真的会认定，我这个指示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